马被跪啊，哎呀。泥流从边坡上不断流下，还一度喷到窗户上，画面看起来相当惊悚。民众想逃，却也逃不了，就这样被土石流困在马路，动弹不得。等下来，危险了！眼看土石不断堆积，就快要把车给淹没。附近民众赶紧向前大声叫喊，要他们赶快下车避难。土石和泥流散落整地，但仔细一看，一处加油站竟然就这样被淹没了。除了加油站，还有民宅也被土石袭击，惊险瞬间吓得民众赶紧逃跑。土石流一发生，到我这边大概两分钟，马上淹到我的膝盖，我赶快寻求朋友，让我们，我跟三只狗狗，搬到他们家，住在他们的货车上面一个晚上。啊，现在要下去埔里也没有东西可以撤。五号一早泥水还是没有退去，灾情陆续曝光，超商遭到土石波及，满满的泥浆不断流过门口，店家生意也停摆，民宅通通泡在泥水里面，走进屋内更是一片狼藉。土石流的泥沙全部进来家里，冰箱倒塌，现在有东西撑着。大雨连下好几天，造成仁爱南丰村灾情频传，所幸没有人员伤亡。不过因为土石流冲毁电线杆和电箱设备，也造成村子停电。我们到时候再整体看应该怎么样把这些的基础建设重新也把它调整过。县长徐淑华一早前往勘灾，民众喊话希望能好好整治，不要每次台风大雨来袭总是过得胆战心惊。《镜新闻》邱品义、庄子云、郭彦廷采访报道。